女人住进了史上最便宜15块钱一晚的旅馆，没成想当晚就迎来了旅馆的特殊服务。神秘男子牢牢掐住她的脖子，任凭安迪如何挣扎，也都是无济于事。幸亏这时麦克突然返回，与对方扭打在了一起。惊吓过度的安迪迅速地向外奔跑，正在他要翻过栅栏逃命时，麦克将他拦住，这也证明神秘男人已经被他解决。安迪的母亲见义勇为小试牛刀的行为，让安迪意外发现母亲隐藏多年的特殊身份。母亲劳拉是坐拥1兆资产的家族大小姐，她的舅舅是新任激进党派分子的领导人，同时也是竞选总统的最佳候选人。于是安迪便去找自己的舅舅，想知道是什么原因母亲要隐藏身份。舅舅演讲结束后，把安迪误认成了索要签名的崇拜者。And who should I make it out? Jane Fuller。可听到安迪说出妹妹的名字，才意识到对方是自己的外甥女。之后他们准备去会议室唠家常，可由于舅舅身份特殊，麦克被拦在了外面。很快麦克就看到昨晚袭击安迪的神秘人，所以没有多想，马上赶去捉拿。但他对地形不熟，一转眼就把人跟丢了。此时他才突然想到是调虎离山。等他再次回来闯进会议室，安迪早已没了人影，唯独在沙发上发现安迪留下的一部手机。其实安迪并没有遭遇不测，反倒是让舅舅请到了家里去做客，因为在这里他可以看到很多承载母亲童年时期的录像带。观看期间，一位年迈的女佣送来一盘特殊的录像带。至此，安迪看到了自己的亲生父亲，才知道他叫尼克。与此同时，因为安迪母亲解除了证人保护计划，所以麦克也不用再继续保护安迪了。可在填写总结报告时，却有了重大的发现：安迪的这箱钱是当年付给绑匪的赎金，并且被绑架的人竟然还是杀死安迪外公的凶手。虽然麦克想不明白其中的利益输送链是什么关系，但不管怎样，他还是从法警局偷走了物证。失眠的安迪在走廊闲逛，仿佛听见了自己的说话声。原来别墅里有着完善的监控系统，安保在用有关安迪的素材做解说视频。意识到舅舅的险恶，安迪选择连夜逃离。奇怪的是，安保明明看到了一切，却不打算走了。离开后，安迪去找麦克求助，而麦克告诉他，那晚袭击你的人就是你舅舅派来的，并且在法警局也有你舅舅的内应。他最终的目的就是拿到那个装钱的箱子。说完这些，一位晨跑的女人不小心撞了麦克一下，结果下一秒麦克就失去意识，倒地不起。临走前，麦克告知了安迪箱子的藏污地。